大家好，我是江潮。大家好，我是麦迪娜。我喜欢吃辣，是井井有条的料理专家。我喜欢吃甜，但做饭恨不得把厨房炸掉。我喜欢夏日夜晚，健身之后大汗淋漓的快感。我喜欢在雨天翻开一本书，静静阅读的安静。虽然我们有很多不同，但这些一点都不妨碍我爱他。爱你就是爱你的一切。刚认识你的时候，我在想，一个大男生怎么那么爱哭？可慢慢我开始看到了你的感性和善良，也正是这样温柔的你，让我心动。难道不是因为你也是一样的小哭包，才能和我如此共情？其实我一直没有告诉你，你所有的小情绪在我眼里也无比可爱。感谢你的信任，感谢你的依赖，我们不用伪装，也无需粉饰，我们率性地做着自己，我们爱着如此真实的彼此。我们都有各自的主张，但正因如此，我们才在彼此眼里发着光。生活中或许有分歧，但争吵也是一种增加彼此了解的沟通方式。真正的爱，就算跟你吵到天翻地覆，也永远不会说出分开两个字。有时会词不达意，可这份想要携手同心的决心毋庸置疑。爱你是我做过最坚定的事。For summer is for falling in love. 和你在一起的时光，我总是很安心。我们是有很多不同，但是没关系。爱你就是爱着你的全部。任性那又怎样？我们认真相爱，无所畏惧。